竟然不遇上。好了，不给贪到太多装逼机会了，这把来一期新角色实况。虽然说我不是新角色，对面猫女赛季平均胜率98%以上，看我们如何极限翻盘吧。开局猫女暗杀有钱，不过有钱炸鸡了，只能吃刀。猫女钩锁隐息想秒掉有钱，但是没打到，而有钱选择继续在这个地方绕。有钱可能是不想浪费板区，也没什么地方可溜了，于是选择直接交蛋堡，成功让行刑官标记。可惜猫女预判有钱会原地摸，直接用行者过去速柔，没事他没反应过来那边有个黑拳，直接替他挡伤害。猫女钩锁跟上，隔窗把有钱给击倒，节奏不太好。挂上人后他知道依旧未是黑拳，选择过去打拦截。黑拳因为贪吃那几个2分豆而被打了一刀，貌似救不下来了。纠缠不休。猫女这波猫跳成功没越过板子，黑拳也是成功把人掏下来了。孩子们，这是全网最尊重猫女的角色，趁行刑官在挟持猫女，趁机献个粽子。拖了这会时间，有钱成功摸满，一个烟雾弹让猫女丢失目标，一刀打到了行刑官队上。猫女钩锁跟上后立马补刀打掉一生一滴血。总之就是这块地方不好绕，一会儿就速柔了。高台下面行刑官镰刀不好丢，真的要上挂了。孩子们没事贪到，直接一个超下镰刀救下队友。拖了这会时间，医生应该能够占据小岛。猫女可能是上头了，把行刑官盾给打掉了。有钱成功摸满血，猫女爬墙准备挨杀。OK 棍母血量减1。猫女看黑拳是个残血，准备打倒黑拳。这俩啥博弈？猫不知道为什么要去打有钱了。有钱转向沉船，我转去修机，成功打到一刀。随后行刑官补上控，帮助有钱拉开大身位。但是猫女还有钩子，估计拉不开啥距离。都说了金钱是成功路上的垫脚石，有钱跟猫女板区博弈。不是说好不在同一个地方跌倒2次的呀？旁边行刑官也准备好 up 了。不过猫女刚刚通过惊弓之鸟，看到了往后躲了一下没打到。刚刚行刑官在那边失误，肯定转不了多远。猫女选择去逼救。不得不说棍母血量挺厚的。看到假装去救人，在这绕了挺长时间，而我趁机偷人。但是正准备去偷，就被猫女发现了，只能来波双救。OK 呀，这波全套也是不要钱式的一直交，也是重现地下皇帝威风了。猫女之前一直拿刀升4级了，看到持刀控制我直接救下。医生原本可以拉大点的，但是被反绕了，我提醒了很久。现在还剩4台机，但状态已经极不健康，只能期盼炼金师大招。又回到最开始的这块板了。不出所料又被速柔，旁边行星关在虎视眈眈，黑拳刚好路过，他选择先击倒黑拳打双档，黑拳没顶住压力，交拳套被打倒，潘道没选择去摸有钱，自愈都比行刑官摸得快，潘道镰刀刷新好了，猫女想逼出镰刀但失误了，于是猫女决定把上挂飞给挂上，但是行刑官又赶到了附近，能救下来吗？镰刀失误了，没事，我们还有2段。命中的时候，猫女刚好把人放下了，这波纯属刷大招，这波真的要上挂了。有钱其实是命运子弹，孩子们没事啊，有钱摇下来了。行刑官赶忙补上控制，帮助有钱拉开大距离。猫女变猫闪开一刀，然后又被即刻执行配了1次。可惜技能放快了，否则能把猫打回原形的。猫女终于交技能了，原来是行者。猫女能量还多，用猫跳板速融了炼金师。潘道原本想救场的，但是又来晚了一步。猫女又想把黑拳打到，但这波不会给机会了。
哦，不想挂飞医生来吸引注意力了。有钱转到系内，猫女跟上用钩脚想越过板区打倒，星星官卡板用护盾挡一刀，又让医生摸满了。这个医生残疾作用力发挥出来了。猫女发觉这么多人都不好状态了，又想去摊状态，翻窗格挡被抓后摇拿了一刀，紧接着猫女又想钩索将大三角的炼金师击倒，失误了就有福袋可以领了。猫女紧接着又跟炼金板区博弈，疑似行星官加强方案。OK， 这波行星官也是给了个换血哦，不换盾板，拿回去做猫抓板。炼金离板子靠得太近了，被打隔板刀了。猫女是超敢挂，不过行星官不能连刀。哦，原来是有赖谢大人，行星官连刀也转好了。猫女不想打了，选择去干扰一场。这个猫女挺会勾的，勾到柱子上，我们制造点小鱼干。哦，不对，所以说这波其实是剧情跌宕起伏。这块地方板子还没被踩，可以绕很久。谁看到这一幕会不心寒？天幕行宫，好秀啊，好秀啊！叫太好！一波技能医生直接拉到酒馆了。行星官有护盾想蹭猫跳。伟大的行星官还是倒下了。猫女知道行星官很难被摸起来，选择去管刚开的机子，刚好凑见炼金师正在开大。由于是残血，直接就被打倒了。炼金还在上挂前多修一点，真敬业呀，你说对吧，网易？这波猫女也是直接排到准备救人的黑拳。救人总归是要掉状态的。黑拳不交技能直接掏，听到这个声音就顿感不妙吧？这就是绝望的猫女吗？只能眼睁睁看到蒸汽炉被其他人填满。猫女也是直接来复仇了。真经如何畏惧火焰？猫女知道行星官才刚交技能，选择直接挂。挂完之后旁边有个黑拳，黑拳拉不走，只能跟他博弈。猫女也是直接落地刀。我比你们中的任务666怎么直接平移了？有钱和摊道准备来双救，但是猫有猫跳板了。这猫女和摊道都失误了，还回家吃饭吧。猫女钩索隐袭准备直接秒，但是被黑拳预判到而招架。猫女也不看看人家手上那一坨红红的是啥，也是超敢追。猫女原本想追行星官，但是又被医生吸引了注意力。虚木粽子需要加强，咋不加个滑行呢？猫女心态也是被搞崩了，开始抽棍母了。后面就用行者去管门了。开门的是黑拳，附近没有板子，黑拳也是不吃压力，不吃压力也得死。痛的欲拒弥呼。猫女看到远处医生在摸人了，想过去干扰，这会时间也拖够了。炼金师已经在入门开门了。还有我去行星官，这还不依。医生想摸我，猫女又过去干扰。幸好我不是小蛋糕，否则就会恶意曲解为鞭尸了。医生直接去一刀把我摸起来。全场就炼金和医生下方的积分斗最多，炼金在入门找不到，所以猫选择抓医生。支持猫跳其实有吸百性质，然后就可以看手法。医生在这里要27、78年，还摸满血了。猫女终于用猫跳隔板拿了一刀，可喜可贺。猫女算是终于挂上挂飞了，可喜可贺。
猫女卡毒蟹上挂星星关，但是周围炉子离非常远，如果一级卡肯定挂不上，猫只能赌一把了，可惜没赌成功。为了更保险，星星关下来接裁决套层盾再出门，猫女绝望影像。孩子们，我们黑拳再来一波双拳套，感谢大家观看。